车，我有一个37平的车库，在这里我实现了很多我关于玩车的想法。这是我的改车宝典，里面有很多关于改车的很实用的方法。现在我就带着改车宝典来给你看看我这个小车库。这是我的工具墙，上面挂满了各种型号的螺丝刀，大小不同的钳子，常用不常用的机轮扳手，完全可以应对各种别手的车。这是我常用的电动工具，可以给它打90分，因为它的电池的续航能力对我来说确实不咋够用。这本书没事的时候翻一翻，还真的挺有意思的。我觉得这个老外的脑袋里确实有两码事。这是秋天改的那台铃木 AX100，这个粉绿的颜色真的挺好看的。完整的改车过程，我估计明天可以分享出来。这是12月份自己做的那个壁炉，取暖效果太好了，燃烧的很充分，就是相当的费木头。这也是我改的最满意的一台车 CB400 维泰克1代，黑武士的风格，这些都是用机车的废旧零件制作的，它们都是梦想军团的一个小部分，将来会用它们去申请吉尼斯世界纪录的。这是去年夏天改的那台 CBR400， 真的费了老劲了。这是一台我们大连集装厂生产的复合车床，有转洗的功能，用起来比较笨，精度却非常高，很适合我这种小空间使用。这是一个发动机的维修的翻转支架，也是我自己制作的，很实用。这是一个炮塔洗床，很小巧，功能却不落伍，但是我买回家的时候却被我摔倒过，精度还凑合吧。这是我用螺丝加上我擅长的技能做祖国繁荣昌盛。这也是专门为了改车做的升降台，可以自由的升降，而且可以移动，这样就可以更好的利用小车库的空间。虽然我这儿的地方不大，但是容得下我不上班的时间。